台湾资深媒体人黄志贤8月19日下午在福州两岸社区交流中心与八名在福州工作生活的台湾青年座谈交流，并接受了媒体记者的采访。因为新冠肺炎疫情的关系，从2020年9月至今，黄志贤在大陆已经待了11个月，他的足迹也遍布大陆的许多城市。此番他也在福州待了20余天，相继走访三坊七巷、福州台湾会馆，参观马尾船镇文化，品尝福州美食。在福州的感触真的很深，因为作为台湾人，真的一到福建到福州，那种感觉就是因为疫情隔离太不方便，所以我已经有11个月没有回台湾了，你懂啊，就会很想家。可是 一到福州就觉得，好像到台湾一样。当天下午，黄志贤刚抵达福州两岸社区交流中心，便被媒体记者团团围住。他更是访客为主，忙着给媒体记者们送上茶水。在与八名台湾青年深入交流中，黄志贤认真地聆听了他们在大陆创业的故事，并不时与台湾青年交流自己的想法。我觉得台湾的年轻人现在可以有机会来福建发展啊！第一个，我觉得你要珍惜啊，运气太好了，而且你真是贼聪明，太聪明了。这是现在台湾的年轻人有最好的机会，可以贡献自己，在14亿个同胞的面前，在这个平台里面，你可以发挥所长，可以贡献自己。我如果再年轻几年啊，我也会赶快到福建来发展，真的。希望在福建发展的每一个台湾的年轻人要更努力，要更付出。当天的座谈交流会前，黄志贤还同台湾青年们一起参观了两岸社区交流中心和台湾社区一号楼公寓样板房。哇，这会不会太豪华了？你说这四十五房45平的，一个月只要1000出头。哇，天哪！我租的那个房子3000多，就你，而且你看房间、浴室、厨房，对对对对，客厅、餐厅功能齐全。那我们到时候会提供的是。那你们要拿皮鞭叫租的这个房子的台湾人，要好好努力啊！是不是？哇，我的天啊！为什么？你这么看那个。坐下去，整个人就陷下去，被那个沙发包裹着，有家的感觉，对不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全世界找不到任何另外一个地方是可以对台湾的年轻人这样子的扶持，然后你有这样子的同文同种的同胞对你是这样子的友善，这样的善意。除了感恩之外，第二个是我觉得要谦卑。那有这个谦卑之心，就会让他进步得更快，然后让他可以去发现更多更多可以做的市场。第三个，我觉得要融入大陆，把大陆是真正看成是我们自己，我们是自己人啊。与会的台湾青年在接受记者采访时亦表示，要将自己在大陆创业就业的经验分享给更多的台湾年轻人，鼓励他们来大陆发展。做一些分享，然后让后面可以就是更多，让我们更多以台引入更多的一些台湾青年，可以在这边去有一个发挥的平台，这样子用自己的经验去跟他们分享，因为你是实打实在这边做事的，而不是空虚的。我在这边怎么样，我确实可以拿出一点成绩给他们看。那用这样子的方式跟他们讲了之后，我希望他们可以对于这边陌生的环境，他们可以更有比如说熟悉也好，或者说更有吸引力。